人多行善事，福虽未至，但祸已远离；人多行恶事，祸虽未至，但福已远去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的是1970年四位大师级导演共同合拍的古装电影《喜怒哀乐》。电影有四个部分，分别由白景瑞、胡金铨、李行、李汉祥执导。拍摄的起因是李汉祥当时财务陷入了困难，其他三位导演就和他合作拍摄了这部电影。所有导演和演员呢，没有收一分钱的酬劳，只为帮李汉祥摆脱窘境。他们的慷慨成就了影史上的一段佳话，同时也让观众看到了这部大师过招的集锦电影。电影的第一部分是由白景瑞导演的戏，故事讲述了一个书生在夜间挑灯读书，疲倦的时候他就看看墙上的“书中自有颜如玉”这几个字，相信有一天定能从书中看出个大美女来。果不其然，到了深夜后，一个拿着花的白衣女鬼飘然而至。起初书生很害怕，但是慢慢就被女鬼的美貌迷得神魂颠倒，随后呢与之一番云雨。第二天书生醒来后，发现身边空无一人，意犹未尽的书生想到了那一朵花，就跑到不远处的坟堆里，想用花再把女鬼请来。不料插错坟，请来了一个丑陋的女鬼。这个女鬼十分主动，对他纠缠不休，书生被吓得无处躲藏，之后惨叫一声就魂飞魄散了。白景瑞的戏虽然没有对白，但是却有着独特的创意和想象力。在传统故事中，我们经常能看到漂亮女鬼和书生的传奇佳话，我喜一针见血地指出来，书生的主要还是看脸。好比宁采臣如果在兰若寺遇见的是凤姐，那么就不会有后来的十里凭空霜满天，只羡鸳鸯不羡仙。同时喜也是对传统故事中书生对女色想不劳而获的讽刺。白景瑞导演是用一种现代的想法去解构传统的故事套路，这和周星驰的无厘头有异曲同工之妙，讽刺幽默构成了所谓的戏。电影的第二部分是胡金铨根据京剧《三岔口》改编的《怒》，故事呢讲述了大将军焦赞因为言语冲突打死了王大人的女婿，之后被发配充军，王大人就暗中买通捕快，让他们在路上把焦赞杀掉。途中他们来到一家客栈留宿，靠劫财为生的店主夫妇打起了他们的主意。几个捕快凭着经验判断出这是一家黑店，就威胁店主夫妇协助他们杀掉焦赞。这个时候保护焦赞的任堂会及时赶到，暗中出手才打败了店主夫妇。官差发现事情被任堂会搞砸后，就和店主夫妇要合谋一起杀掉他们。一番争斗后，任堂会和焦赞一起合力制服了官差，最后押送着老板娘回衙门伏法。胡金铨的《怒》是典型的胡适风格，在密闭的客栈里处处暗藏杀机，进而有了引人入胜的斗智斗勇，仇恨和争斗构成了《怒》。另外我们能看出来，《怒》其实就是龙门客栈的原型，包括席克翻拍的新龙门客栈中的金镶玉，明显就是借鉴了《怒》里面的老板娘。怒的细节十分考究，像在服装方面，胡金铨为了达到效果，专门买来棉麻自己上色，再裁剪制作。电影的第三部分是由李行导演的《哀》，故事讲述了魏公子的父母在多年前被兰家杀死，自己也被买通的贪官判刑入狱。刑满释放后，魏公子准备找兰家报血海深仇，可是去到后发现兰家是一片破败，只有一个女孩在屋里刺绣，所刺的图案就是魏公子家多年前的血案。女孩告诉他，如今兰家已经被别的仇家全部灭门，希望他能原谅这一切，重新生活。但是魏公子并不罢休，一定要掘开兰家的坟墓，敲碎尸体的骨头，让兰家在地狱里也不得安宁。这时女孩坦言自己就是兰家的女儿兰翩翩，如果魏公子能放下仇恨，自己愿意献出清白之身。但是魏公子心中的仇恨难平，拿起锄头就掘开了兰家的坟墓，即使女孩如何央求，他也无动于衷。之后女孩忽然在旁边的墓碑前消失了，魏公子惊讶之余跑过去一看，发现脚下的坟墓写着兰翩翩三个字，上面正在慢慢地流淌着鲜血。李行的《哀》引人深思，告诉我们冤冤相报何时了，但是不报又怎么会甘心，道理大家都懂，但是有些仇恨不是说放下就能放下，很多事实本身就无力改变，这就是哀。电影的第四部分是由李汉祥导演的《乐》，故事讲述了水边的磨坊里住着一个老渔翁，每逢明月之夜，一个等待替身的水鬼都会坐在岸边吹箫赶鱼，让渔翁满载而归。之后他们成为了好朋友，常常坐在水边喝酒拉家常。一天，一个女子因为失恋要投河自杀，被渔翁极力劝解后才肯罢休，而水鬼因此失去了投胎转世的机会。渔翁知道后非常自责，要用自己的生命去换取水鬼投胎的机会。水鬼被渔翁的忠厚和真诚所感动，愿意再等上几年，两人自此成为了无话不谈的知己。不久后，又有一个寡妇怀抱幼子要跳河轻生，水鬼听见婴儿凄厉的哭声后，不忍心孩子就此失去母亲，只好放过了这对母子，同时也再次失去了转世投胎的机会。就在水鬼以为自己还要等上几年的时候，玉皇大帝念他慈悲为怀，任命他为一方的城隍。
李翰香的乐是改编自聊斋志异，虽然是鬼故事，但是却拍得轻松有趣，风雅别致，处处都显现出中国传统的古典韵味。在这四个故事中，除了第一个喜，其他三个都是导人向善，因为真正的乐不是因为喜极之乐，而是为善最乐。